是鬼子的行军道，下山的方向。这条路不能走了，绕山路。队长，我们对地形不熟悉，我建议不要轻易改变行军路线。我过去，把鬼子引开。不行，洪队长，你一个人去不合适吧？我跟着，你总该放心了吧？ 那我就更不放心了。你选，我服从你的命令。齐队长，让我跟洪队长去吧。就这么办。走。 见他了，我能看见。那你可把他盯紧了，他要是借着这个机会跑了，以后我回去可都救不了身。洪队长，我估摸着你肯定明白，顾师长为什么派我来。我看今天这个机会就不错，一会儿借着吸引鬼子，你趁乱就走吧。 第一的事儿我替你扛着，你就放心吧。听着，我一个人把鬼子往山坡上引，如果前后的鬼子没有追过来，别着急动手，不能暴露火力，你就等着跟齐队长汇报。明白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把祁连城和孙大哥给挡住。 那你就开枪啊！这他跑远了，可就来不及了。哎，我让你打洪子杰，你打什么日本兵啊？啊！我要这么打，用不着你救我。 你怎么想的啊？我让你打总子杰，你不得？他只要没跑，就是我兄弟。看他要真跑了，你怎么交代？齐队长，阻击咱们的鬼子都被消灭了，咱们也赶紧走吧。走什么？少个人没回来，你不知道吗？人呢？啊，洪队长啊，他刚才跟我说。 他把阻击的鬼子吸引到那边的山坡，然后他从那边山下咱们回合。镇上说丝毫不能放松警惕。 下山。
继续往前走，把看到的信息记录下来，回去信息汇总。哎，没问题。哎哎哎，我去那边，你呢？我有我的安排。你别，怎么了？鬼子撤退。这鬼子大晚上的还调兵，人数不对啊，装备也不一样，不像是一般的驻兵，像是德军司令部派来的警备部队。警备部队是到前线来干什么？大人物要来这儿，你在这儿藏好了，不能进去妄动。我替让车队去看看。哎，你一个人去？那你跟我一块儿去。放黑枪吗？你能保证他洪子杰不借着这次侦查的机会逃跑吗？侦查的命令是我下达的，只是完成任务而已。我告诉过你，洪子杰是我的兄弟，就算他跑，这一枪也轮不到你开。队长还没回来？没有啊，他不是跟孙主……你们俩怎么在一起了？秦队长，你现在还相信洪子杰不会跑吗？什么？洪队长跑了？我去找找。完了，你还是赶紧想想，回去跟专员怎么交代。洪队长，你怎么才回来？我发现鬼子车队的阵仗不一般，想贴上去看看，贴不上。安全回来就好。洪队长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以后能不能不要擅自单独行动了？